就是不方便对外的。我们每个人都希望自己财富自由，拥有财富，但很少有人知道财富的本质是什么。什么是财富呀？创业打工根本不是。财富的本质是掠夺，财富一定是掠夺来的。记住啊，我再说一遍，财富一定是从别人手里面掠夺过来的，绝对不是自己创造的。你把逻辑要搞得清清楚楚。从别人手里面掠夺的，也就是说人对人的支配与奴役，这样才叫财富。就相当于我们经常开玩笑的说，只要咱们再努力，老板就能什么换房子，把车给换掉。咱们努力一下，让老板换辆车，这才是本质。那接下来我们先说第一个，就是人对人的奴役，就是你想赚钱，一定是别人给你赚钱的，这个钱不是大风刮来的，各位。那些富豪的钱是哪来的？大风刮来的吗？不是啊，他是有一群人在给他赚钱，一群人拿自己的命来供养他，这才是本质。那接下来就第二个，就是马师那怎么确定到底是谁是，对吧？收钱的谁是给别人卖力的呢？谁是牛马，对吧？谁是拿鞭子的人呢？这个怎么区分？答案就是取决于生存的实力，也就是意味着取决于你的自动化水平。和自动化有什么关系？因为人本身没什么能力人之因为强大，从原始人到现在，你看这些房子高楼大厦的建立，不是靠人的力量，记住，是靠人创造了工具，让工具替人去干活，所以提升了劳动生产率，所以人才能现在这么悠闲悠闲，是利用工具。而工具的作用就是它有一种自动化的功能。自动化水平越高，生产力越强大，就是你可以啥事儿不干。什么叫财富自由？就是我一个人可以啥事儿不干，我的机器全为我干活，这叫最终的形态，就是人类社会最终想达到的形态。我生病了，对吧？机器帮我诊断，机器帮我开刀，给出一切的治疗方式所有的方面都一定是要机器自动化去走的。你比如说像这些东西，对吧？楼它都是机械去搞的，我需要把这个砖一个人两个人扛上来吗？不需要，机器一调就行了，自动化。只不过现在上面操作的人还需要有个人，如果把那个人再替换掉，换成一个机器呢，一个指令呢，AI 智能呢，那直接连人都不需要。所以财富的本质就是谁的自动化程度越高，它的效率是越强的，那么就可以支配效率低的人。而最低的效率就是体力活就是体力你就